因为路面宽度不足，导致会车不易，甚至大一点的货车要来往都十分不方便的草屯镇稻香路与敦煌路口。但经由地方反映，民意代表陈情，县府相关单位就立即在枯水期处理后续的改善工程，不仅加惠地方，更能够让事故率大大降低。长期下来，因为居民一直在反映，因为路面本来它就是非常的狭小，那一边又是稻田，那以至于说我们经常在会车行车安全上面非常的不安全。那经过我们里民的一个反映，那也很感谢县长这一次花了很多的经费来帮助我们协助把我们整个的路面拓宽之后，也对于说我们在出入的各方面不管说我们要进去我们新丰里里面，或者说连接我们中投公路的话，那我们大型车也都非常的方便。我相信说这对我们新丰里来讲是一个里民一个很大的一个福音。那在这里也很感谢县长，对我们新丰里这次拓宽路面的一个支持。县议员唐小芬相当肯定县长苦民所苦的精神与施政作风，立即解决地方乡亲的不便，不仅在枯水期间施作改善工程，降低施工期间农民耕种的不便，又能够确保农民都能够有灌溉水可用，改善后的灌溉水不仅顺畅，更能够让下游的农民有更充沛的水源使用。那因为这次我们整个路面的拓宽，其实对于我们周边的一些农田还有农民他们来讲也是一个很大的一个福音。因为在过去还没有改善之前，有时候譬如说他们的水工，因为那些都是灌溉沟渠，那因为长期下来有很多的垃圾或者一些杂草会淹住我们整个的排水口，以至于说让我们的农田在灌溉方面非常的受到影响。那因为这次经过我们整个路面的一个改善，那也相对我们整个灌溉沟渠也做了一个相当的一个改善。那希望说这些对我们的居民对我们的里民他们种稻田或者说他们务农其实有一个很大的一个帮助。地方乡亲相当感谢县长与县议员唐小芬的争取，不仅能够解决地方长期以来的困扰，把道路旁的排水沟渠加盖来拓宽路面，确保来往人车都能够安全之外，也让该处与下游的农地都能够有丰沛的灌溉水可用，一举数得造福地方。记者廖胜草屯采访报道。